妆品的护理和配件啊，化妆品护理配件，呃，这个问题啊，就是可能很多人并没有关注哈。我们上一次就讲，你做化妆品的时候，你往往会忽略两个东西，就是一个是个人护理类，还有一个就是配件工具类。那这两类呢，其实是在这个叫什么哈，在美妆品类里面是两大类目哈，也是两大子类目，里面会分很多很多细节的东西啊。那我们今天呢，就从就是简单的举一些例子来给大家分享哈，你怎么样一个研究方法。护理类呢，它和美妆还是稍微有一些区别，但是个人护理，这是亚马逊官网对个人护理的分类，对吧？大家可以看到有皮肤的，对吧？还有这是什么？这个英文单词我也不知道哈，然后还有这种理发的，然后这是应该是牙齿的哈，牙齿护理的，相当于口腔护理吧，呃，唇部的哈，就单纯的唇部的，它又分为磨砂膏，然后唇膏，还有唇线、唇笔，就唇线笔，很多很多哈，就是这是洗浴类的。就是洗澡、体育配件啊。这个个人护理，你看它从亚马逊上它就分了很多。那你可以，比如说我们这里面哈，举一个例子哈，我们从 skin care 哈，然后一点，它又分为了 face 哈，脸部的身体的，还有套件套装，就是说你单纯的任何一个品类，它下面都又分了很多子品类。那这是beauty and 叫 person care 是主品类，对吧？然后 person care 是子品类了，然后再往下 skin 又是子品类，再往下 face body set 这又是子品类子品类，已经分了四个分支了，对吧？那这些分支的时候，因为我看得懂听不懂啊，就我说的也不标准哈，我说英语也不标准，就大家听就行了哈。就这三个脸部、身体和护理哈，这就是一个细分的。那你想，我们再点一下就点这个再点一下，点的是脸部不是我点的是这个脸部，脸部点开以后又分了好多，看到没？又分了这么多。上面的脸部，然后一点开分了霜还有这个这叫紧致的东西还有清洁套装等等，又分了好多子品类。然后其中又有一个，然后我再点这个子品类的时候，又分了三个一二三，我点了中间这个中间这个应该叫什么？叫精华或者那种就类似于那种紧致霜一样、精华一样的那种东西点了这个，一点这个按钮的话，它就进入到下面一个页面了它就是一个单独的一个子品类，已经到最底下的一个分支了。今天没有讲保健品今天没有讲保健品，今天讲的是个人护理和工具。因为就是为什么要这么去找这个子品类呢？找到最底下这个子品类，目的是让我们去搜索目的是让我们对你说的这个霜，它应该这种叫什么精华还是叫什么？这个单词我忘了叫什么。嗯，然后比如说我们呢就可以进到谷歌里面搜这个 Serum 的品牌谷歌频道就购物频道搜这个品牌，就会有特别多、特别多特别多的产品。那这个过程中你就需要一点一点的去搜索了，不是你说我搜一个有，搜一个没有搜一个有，搜一个没有，那是很正常的。你就需要不断的去搜索挨着搜，一页下来搜
应该是能够搜到好多的，应该是能够搜到好多的啊。你比如说我今天搜了有4、5个品牌哈，4、5个品牌可以卖的品牌啊，就中国店铺可以卖的品牌。你比如说这个啊，这个应该叫什么啊？应该叫 NIOD 哈，这个品牌啊。然后还有这个啊，叫 I Woke Up Like This 啊，品牌名非常长，对吧？然后呢，这个呢就成为了我们去找品牌的一种方式。这种品牌的方式是什么哈？这个大家想一下，它的思路是什么？就是从我们的进入开始，从我们一个品类找它的子品类，子品类里面再找子品类，从 Face 子品类里面又找到这个品类，从这个品类里面又找到它的根品类。根品类的时候，这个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词啊，非常重要的关键词。我们拿着这个关键词呢，我们就可以去谷歌里面去搜索。你就比如说谷歌，我们上一次讲过哈，你在谷歌 Shopping 里面去直接搜索哈，搜索这个品牌，它会有很多很多品牌，也有购物的渠道，对吧？你比如说底下这些都是购物渠道。购物品牌和购物渠道，你就能够很好的进行一个总结。那找的时候，你就能够找到这些品牌，找到这些品牌，你可以反过来再去搜哈。你比如说，我在谷歌里面，哎，我这个品牌可以卖，我就在谷歌里面直接搜这个品牌 NIOD，我直接在谷歌里面搜 NIOD 就出来了，全都是 NIOD 的产品啊。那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很好的去进行你的这个总结了和选品了啊。那这个呢，就是一个选品的方式啊。这个选品的方式就是这样哈，就是你可以反过来再去搜这个你能卖的品牌，去谷歌里面再去搜你能卖的品牌啊，甚至找到这个品牌的官网，就能够很好的帮助你去总结一些品牌哈。你比如说，哎，我搜了另外一个品牌哈，这个品牌，那么这个品牌呢，这个网站现在卖的是$9.5哈，$9.5。那这个网站比较有意思，它有一个叫我上次说这个网站没叫 iHerb 啊，iHerb，你直接搜这个 UPC 哈，复制 UPC，然后去后台搜你就搜到了哈。同样的，它也是这个叫啥精华霜啊，就这个 Serum 哈，一个精华霜，它亚马逊上现在卖19块钱，购物网站现在打折卖9块5毛钱啊。那基本上对半的价格，它肯定是有利润的，但利润不会太多哈，因为它没有超过20，售价没有超过20，它肯定是有一定的价格没有那么的高啊。但是呢，哎，这个是有一定利润的哈。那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哈？你比如说这个品牌，这个品牌呢，它虽然你中国卖家能卖，但是呢，它品牌商也在卖。除了品牌商之外呢，还有其他卖家也都在卖啊。遇到这种情况呢，就是看个人了。哈，你像我呢，我个人一般呢会去尝试啊，不会多，但是呢，我会建议很多新手哈，你尽量不要去尝试。就是说品牌商在卖，下面呢，如果只有品牌商，你肯定就不考虑了，我也不会考虑啊。如果是有品牌商，也有几个卖家同时在卖的时候，可以考虑啊，可以考虑，但是不要进的货多。但如果你是新卖家，那我也建议你不要这么去尝试啊，安全第一，你的店铺安全第一。因为我的店铺可能时间长了无所谓啊，或者我这个是个小号，我觉得我有这个。如果你就是唯一一个号哈，为了你的店铺安全，有品牌商在卖的，你就不要考虑了哈。那这个呢，就是我刚才给大家讲的一种方式。哎，我从谷歌的方式去搜索产品啊，搜到一个产品以后，我进入到一个购物网站，哎，这个购物网站正好在打折，然后我就可以去看一看它的这个亚马逊上的一个方法啊。这个就是从子类目的根类目
去找哈。当然，你除了刚才我说的，你可以点击其他的根类目，都会有很多的产品，对吧？你比如说点这个，mask 啊，这叫 mask 啊，你再去搜 mask，去谷歌里面搜 mask 啊，beauty mask 啊，face mask，你就能搜到相应的产品了啊。那另外一个我要给大家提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叫什么？叫男士哈，男士的美妆和护理类，它其实在一个持续增长的一个状况哈。我上一次我们讲了一下，它其实从2010几年，10年的时候，在国内就有个爆发。其实从90几年的时候，美国的很多大品牌都已经开始大面积的来生产这个男士护理类的。男士护理类的产品其实是非常多的，包括面部护理，包括呃，包括面部护理，也包括这个叫什么哈，叫身体护理这些都是有的哈。啊，好的哈，那个有时候可能会卡一点哈，就是护理类的男士护理类呢，大家可以作为一个男士护理类的关键词你去搜索，而且男士有男士的特点哈，男士的皮肤啦、发质啦、胡须啊，它都有他自己一些特别的东西来进行护理哈，男士和女士肯定是不一样的。你去做的时候，一定要把男士的这些护理去更多的去搜索，看看它有哪些关键词，并且把这些关键词呢总结下来。那这些关键词呢，往往就会成为你去搜索产品的一个方法。这个就回到了我们下半年课程里面讲的利基产品线，对吧？男士护理本身就是一个利基产品线，男士护理下面又会分着各种各样的，比如说理发胡须、皮肤然后夜间护理身体护理等等等等甚至工具护理的工具，那这些都是关键词。那这些关键词你要总结下来，就能够帮助你去很好的去做很好的去找到你的一个空间。那这个空间呢，就是你跟别人区隔起来，因为每一个空间它都有着每个利基产品线都有着非常非常多的品牌。你比如说然后我们以前给大家讲过我只提到胡须这一块，因为外国人的胡子是比较长的他们的胡子比我的胡子还要长，所以他们就会去护理他的胡子。那护理胡子的时候就有胡须膏就有胡须膏，还有胡须油，还有修剪胡须的工具那这些呢都是这个你能够用到的东西那你去用的过程中呢，你就可以找到相应的品牌。你比如说，你就搜胡须膏搜这叫 Beard Balm 是吧？你可以从谷歌里去搜索还是我们讲的谷歌里去搜索那从谷歌里搜索的话，你就能够找到相应很多很多的。然后还是刚刚我们讲的，你把这个品牌看一看能卖不能。那还有一种方法是什么就是我们经常用的一种方法，我去这个购物网站去搜。你比如说这两款产品我都是在沃尔玛搜的沃尔玛，我在沃尔玛里面搜Beard Bowl 然后就出来很多这个叫胡须膏的打理胡须膏的这些产品。那有了这个胡须膏的产品呢，我就看哪个品牌我能卖我能卖的，然后我就去搜索我就去把这个能卖的品牌给总结下来，我就挨着去搜嘛，一页两页我就搜你比如说这个叫 Just for Man Just for Man，Just for Man 这个品牌呢，你一听这个名字就是专门针对男士的Just for Man 这个品牌呢，它除了胡须膏之外，还有其他的产品。那这些呢，就成为了你去我就总结下来一个品牌，对吧？然后呢，我去到其他网站上
也是一样，我就搜这个关键词胡须膏，哎，又出来很多品牌的产品，那我就去找啊。一般情况下有胡须膏的啊，那这种品牌呢，它一定都是跟这个叫男士护理相关的哈，男士护理相关的。那另外一个哈，就是跟胡须膏相关的呢，就是胡须油。胡须油，你胡须油叫beard oil 对吧？beard oil 这个也是一样哈。我在沃尔玛一搜啊 beard oil，然后它就出现了这个很多很多的品牌。有了这些品牌呢，然后你就把它总结下来啊。那这两个品牌应该都是中国店铺可以卖的啊，你就成为我总结品牌的一种途径啊。有了品牌之后呢，你再关注它是否什么时候打折啊，你再进入到这个品牌，看它针对男士就又有什么产品在里面，是这样的一个思考的路径哈和进阶的路径。其实男士护理呢还会有很多哈，男士护理还会有很多。那我们这里呢就不过多讲了，但是我还可以告诉大家一个方法是什么呢？就是你在谷歌的首页啊，谷歌首页，你比如说你查 Beard Oil Top Brand 啊，或者 Top 10啊，Beard Oil Top 10，那这样子的话，你就能够找到很多这个 Top 10的品牌有哪些，你就知道了外国人喜欢用什么品牌。这个是一个我们思考的方向啊，就是打开我们的思路。大家可以想一下，你不了解一个消费群体他们在买什么品牌的时候，你怎么样去找？你去找产品的时候，是不是你偶尔找产品的时候，你一定会懵？哎，你去做亚马逊的时候，你完全可以说好，我进入到谷歌里面去搜索一下，我看看美国消费者到底在用什么品牌。同样的道理啊，你比如说刚才我们讲的，他们都在用什么样的护脸的精华啊？他们到底在用什么样的这个叫什么眼霜，对吧？这些都是你进行进行搜索的方式。你就搜这个关键词 Beard Oil，然后 Top 10啊，或者 Brand Beard Oil Brand 啊，就品牌，你就可以把它的这个谷歌里面就会搜索出来，给你推荐出来品牌啊。这个就是利用谷歌的一种方法啊。那当你不知道好，正好下面就讲啊，当你不知道卖什么化妆品时，你就可以考虑配件了哈。这是我们讲的一个第二个类别哈，配件工具。为什么我们会说配件工具呢？其实配件工具的往往很多品牌限制会少很多，它也不是说没有限制哈，有品牌限制的，它也有很多。但这相对而言呢，它那个刚才的英语是什么意思？哪个英语啊？就是这个 beard oil 哈，就胡须油嘛，啊，胡须油。然后品牌的话，你肯定就是把这个叫 brand 啊，把 brand 写上啊 brand 或者 top brand 啊，就搜这些都是关键词哈，就是你去搜关键词你就可以了哈。Beard Oil Top Brand 哈，你这样去搜这个关键词啊。那配件这块回到刚才说哈，配件的这块的话，是我们个人护理之外另外一个类目哈，另外一个子类目。其实配件里面的东西还是非常非常多的哈。你比如说啊，这个刷子啊，脸刷对吧？眼睫毛的刷子、眼睫毛的这个梳子啊，还有跟眼睫毛相关的啊，这个叫 spa 啊，女士化妆应该都知道，它应该是打粉底的，对吧？它应该是为了搓粉底用的啊，像这种，这就是关键词嘛，spa 啊，这都属于工具类的哈，工具类的。你比如说这个
啊，铅笔刀啊，叫笔刀，卷笔刀，它应该名字叫卷笔刀啊。卷笔刀是干嘛？它主要是应该是眉笔哈。如果大家知道有画眉的话，它有画眉笔，也有的是那个画唇线的那种笔。它只要有笔，它一定会用到卷笔刀啊。卷笔刀就成为一个美妆类的工具啊。镊子，对，镊子也算吧。镊子拔眉毛的，对吧？修眉毛的，刮眉刀啊、镊子这些都是哈。这个叫唇部磨砂刷啊，唇的磨砂刷啊。反正我也没用过，我也不是女性，所以我对这个研究不是太多哈。你就可以进入到这里面就可以哈。然后这个镜子，对吧？镜子，个人镜哈，镜子你直接搜是，就比较小哈，这个叫 personal mirror 啊，mirrors，personal mirrors 就是个人镜啊，或者搜化妆镜。那镜子，那现在的镜子不光是一面镜子哈，它有电子的这个功能啊，它有很多它是有一圈有灯的。那所以这个镜子其实卖的是非常火的，你像在化妆品的网站，甚至在那个叫 Home Depot 呀这些网站，它都有这种带 LED 灯的哈，它都有跟这种相关的哈。那你像这些其实都是关键词嘛，这些都是关键词，都是工具类的。你每一个关键词，每一个小品类，你都能找出来很多很多中国可以卖的品牌啊，中国可以卖的品牌，中国卖家可以卖的品牌，你就搜这个关键词。就刚才我们讲了几种方法，你去购物网站搜关键词也可以，你去谷歌搜关键词也可以，你都能够把相应的品牌给总结出来哈。那还有一种方法是什么呢？就是你比如说你要学会找这种美妆博主或者博客，看他们在推荐什么啊？美妆博主和博客在推荐什么？这个呢，也是我们去学习选品的一种方式哈，总结品牌的一种方式。你比如说，哎，这个类目里面一种哈，就是工具里面一种这叫啥？脱毛啊，应该是脱毛脱发的工具，男士女士都有哈。蜡，然后粘的那种胶带，直接粘到你腿上那种一拔哈。你看综艺节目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非常有意思的惩罚就是弄这个，对吧？蜜蜡，然后刀，然后剃须刀哈，这些都是哈。当然刚才我们里面没有讲到哈，你比如说理发的也属于工具啊，都属于这一类。那这个呢就成为了一个关键词，对吧？这是大类目的一个关键词哈，它就叫理发和胡须相关的这个脱毛脱发的一个大的关键词。你在谷歌里面直接搜啊，谷歌前面这一页直接搜啊，叫 Top Brand 啊，然后呢，你就会搜出来好多好多。你看，这个是13个啊，13个这个皮肤脱毛的啊，这是15个，这是21个啊，这是22年这个卖的最好的这些相应的工具。其实这些呢，都是你可以去了解消费者的一个渠道啊。我们很多人说，哎，美国人他到底在用什么？你其实从谷歌里面搜这些我们子品类哈，你就能搜到这些博主。这些博主呢，就会把他们正在用的产品或者这个市场上卖的好的这些产品，他告诉你啊，他会罗列出来啊。你比如说点开，哎，我点了两个网站哈，两个网站，这个是21个脱毛产品非常好的，2022年卖的非常好的一个产品，这是13个卖的非常好的这个产品啊，你就点开看就行了。它一般网页往下滑拉的时候，它都会一个一个的产品给你介绍出来哈。你比如说，这一页该在这儿哈，工具类哈，工具类，工具类里面这个脱毛哈，工具类啊脱毛哈，
不好意思，刚才弄混了哈，就往下哈，往下你就可以把自己这个可卖的品牌给总结下来哈。你比如说，就这个网站，我应该是在这个13个13个好的这个产品啊，他推荐了13个产品呢，我就找到这个哈，一个叫巴黎什么什么什么，这个是贴哈，就是粘到腿上撕的哈，粘到腿上撕的去毛的那种，往腿上一贴，擦一下，一贴擦一下，就这种哈。它呢是Bed Bath Beyond 在卖，Bed Bath Beyond 它现在的价格看起来是4块2毛多，但好像是3块钱哈。我点到 Bed Bath Beyond 是3块钱，亚马逊现在应该是卖9块钱，因为它价格比较低嘛，它对我们而言做 OA 肯定不太划算哈，不太划算。但是像这样的产品，你如果有美国的卖家，他其实是非常沾光的哈，他直接去线下 Bed Bath Beyond 哈，或者在网上他直接买一些寄到手里面啊，9块钱的，他不用贴标，自己发货发到亚马逊就行了。就10块钱以下的产品，10块钱以下的产品10元啊，10元以下的产品，它的这个叫什么哈？它的佣金是比较低的。10元以下，它的佣金啊，因为亚马逊要收佣金嘛，亚马逊的佣金应该在10元以下的产品，佣金应该在8%。你比如说10块钱的一个产品，它可能只有8毛钱哈，只有8毛钱的这个价格哈，只有8毛钱的佣金是给亚马逊的。你3块钱、8块钱，也就4块钱，卖9块钱啊。如果你是自发货的话，那更好哈。你自发货的话，这个佣金都不用给亚马逊了，然后你就直接就可以给那个什么了哈。那另外一个呢，也是一个品牌哈，它是一个脱毛仪哈，它这个工具叫脱毛仪 TRIA 哈，脱毛仪。那可以去它官网上去看哈，它官网上你看 TRIA Beauty 哈，官网上的价格是非常低的，但在亚马逊上的价格很多卖到$400多哈，卖到$400多，还是比较不错的哈。那怎么说呢？就是我们去总结这些品牌的时候，你也需要自己去看它的排名的，排名好的呢你就留下啊，这个很简单哈。你比如说你在在亚马逊的首页哈，是客户端，客户端不是有搜索栏吗？亚马逊的客户端搜索栏，直接搜啊，亚马逊客户端搜索栏的时候，搜到它的名字以后，你只要装的有谷歌上网助手或 Hamilton，它就会把这个产品的排名都给你标注出来啊，你就可以看这些产品的排名。你把这些产品的排名都看一看的时候，就好很多了哈。你把它那个排名好不好，你一目了然。如果你搜了一个品牌，发现它的排名都是非常差，那你就可以不考虑这个品牌。如果你搜的这个页面上这些排名都是在可受范围之内，那你这个品牌就可以纳入到自己的品牌库里面去啊。最简单的这个道理就是这样啊。比如说，你呢，化妆品我们说40万、30万、40万啊以内的都是可以销售掉的啊，就 Top 10都是可以销售掉的。那这样子的话，你一搜这个品牌，哎，它在30-40万以内啊，甚至到50万哈，那这些呢，这个品牌呢，你都可以考虑。如果已经超出的这个你就不考虑了，对吧？如果它卖80万、100万，它都没有波动，K 线线基本上都没有波动，那这个品牌的产品线你就可以把它放弃了哈。就是说，刚才有人说到的100个品牌哈，100个品牌怎么总结啊，都是一个概念哈。低价的产品呢，这两个是一个极端，一个极端呢是10块钱以下的，10块钱以下的呢，它的这个佣金是比较低的啊，几百块钱的呢，那它佣金你要看它的一个佣金啊，但是呢，它的回报可能会低一些，但是它的
一旦有利润，它的降价空间就会高一些哈。你比如说，你卖400块钱，10%的利润就是40块钱，你有40块钱的降价空间啊。那你这样子的话，你就有机会去跟别人去竞争啊，是这样的一个概念。那这些品牌大家就不断的进行总结就好了。但是呢，有一种情况也需要考虑，你在博客那些博主上哈，他推荐产品的时候，你经常会看到这样啊，比如说这个产品呢，他会告诉你，哎，亚马逊上有卖，沃尔玛有卖啊，Ultra 有卖，那你就知道这个产品是多渠道的产品。那多渠道的产品呢，你就可以去找一找这个品牌。你找这个品牌的时候就好很多了，对吧？你把这个品牌去看，为什么呢？就是最起码保证这个品牌应该是美国人在卖的，甚至是美国常见品牌，因为它在很多渠道都有销售。但是如果你看到这个博主推荐哈，他推荐了什么什么，但他的链接只有一个亚马逊的链接，那这个时候呢，你要小心啊。那他的一个很可能是自贴标品牌，这个呢就是那些做精品模式的，他做的在外推广啊，他们会就是精品模式做在外推广的时候，他一定会找一些这个品类的博主写一些文章啊，比如说就像刚才这篇文章啊，如果我卖的是脱毛的一个东西，我找了一个博主啊，他写了13个这个卖的最好的产品是什么，他介绍了有一些，当然他同时会把我的植入进去，不单纯的是只讲我这一个，因为博主只讲我这一个，广告嫌疑就非常大。如果他是刚才就像这种罗列是10几个、20几个都在内的话，那我的这个产品就有效的植入进去了啊。这就是做精品模式，他们做在外推广的时候，他找到这些大佬哈去做博主的时候的推广。那对于我们 OA 选品的时候，我们看到这种只有亚马逊链接的时候，我们要小心，因为它很可能是一个自贴标品牌，对我们即使我们能卖，我们也不考虑啊。你就比如说这个产品，这个产品啊，看起来我们能卖，就叫Nature Nation 啊，Nature Nation。那这个品牌呢是中国卖家在卖，它叫 NN Strings 啊，NN Strings。那它旗下卖的这个品牌，大家看它下面的这个5点描述，你基本上就可以判断出来，它是一个自贴标卖家在卖的这个品牌。然后你再看 Keepa 线上，如果它一直就是一个卖家一条线过来，就它一个卖家，那这种呢我们也就不考虑了，因为基本上我们就可以判断出来，那这个产品它就是叫叫什么叫自贴标了，对吧？就是你跟它一定是有危险的，那我们就不考虑了啊。那这种刚才讲的这个方法呢，就是你通过谷歌找这些博主，了解美国人的消费啊，同时呢，你从而找到这些产品啊，找到这些产品。那这是一个哈，那么第4点哈，我们刚才讲了3个内容了啊，第4个内容哈，第4个内容是什么呢？第4个内容就是我如何进行反搜啊，反向找产品。你比如说，我在这也是工具对吧？个人工具和配件，工具配件里面，比如说洗浴类的啊，它叫 bathing 这个工具 ，bathing 类的工具，还有一个叫 bags 啊 and case，就是包啊，化妆品包啊什么的，这2个都属于工具和配件里面的产品。哎，我同样的，我用这个 bathing 这个关键词，我搜，哎，我就搜到这个品牌，哎，我发现这个品牌我能卖，那我就把它总结下来了，对吧？我然后搜这个 bag 哈 bag and case 啊，比如说搜 bag and case，哎，也搜到这个品牌我能卖，然后我是不是就把它总结下来了？那这个时候呢，你也可以采取一种反向搜索的方法，就是反搜产品啊。反搜产品的方式，我们以前讲过，你可以通过卖家的形式来反搜。那今天讲的是通过这个叫什么？叫亚马逊来反搜。我在亚马逊主页上
输入这个品牌名，然后你点搜索的时候，下面就会出现这个产品的这个品牌的所有的产品，对吧？出现产品。那对于我们而言，对于我们做 OA 而言，肯定10块钱左右的产品一般不考虑，最起码我们肯定会考虑20多块钱的产品，对吧？这一页搜出来，哎，排在前4个的有一个57的，有一个24的，啊，我就可以点击进去看。比如说我这个24的，哎，我就点进去看这个产品，亚马逊上在卖24.95块，那这个呢就是它的标题。我怎么去搜呢？2种方式，一种方式呢，这个链接页面一定有 ASIN， 对吧？有 ASIN 的话，你可以复制 ASIN， 然后呢把 ASIN 放到这个 TA 里面去搜。啊，我们 TA 不是有反向搜索吗？你只要把 ASIN 放进去，它就能够帮你来搜索。啊，这是一种方法。当然，你用产品页面添加产品，你输入 ASIN 的时候，你也可以找到这个叫 UPC 啊，你拿着 UPC 去谷歌页面啊，在这个地方输入这个产品的 UPC 也可以去搜啊。这个呢都是通过这个产品码 UPC 或者 ASIN 啊反向搜索。那另外一种反向搜索啊，今天讲的另外一种反向搜索就是你把这个标题给复制了，就复制这个产品的标题啊，复制这个产品的标题，然后在谷歌里面去搜。搜的时候你选这个哈，选图片，选图片这个页面，选图片页面或者选 shopping 这个页面啊，这2个都行啊，购物或者图片，然后你把它的标题输入进去，然后点击搜索，然后你就发现，哎，是不是就搜出来了？下面一排头2个都是12.5块，12.5块哈。第一个页面哈，第一个购物网站，这个产品是12.5块啊。但是这个花色似乎跟购物网站的花色、亚马逊网站的花色稍微有些出入啊。但是这个时候呢，大家一定要注意，你要找一下产品的这个 UPC 了哈，就要找一下产品的 UPC 了。那比如说第2个哈，我们看第2个这个就几乎是一样的，图片和亚马逊上的图片几乎是一样的，对吧？第2个网站好在什么呢？哎，它这儿还有一个 UPC 码，这个网站的 item 码呢，正好就是 UPC 码。你可以把这个 UPC 码复制一下，去亚马逊添加产品页面，再搜一下，看看它是否是同一个产品。如果是同一个产品，那这个就是一个不错的产品了，对吧？它购物网站亚马逊卖24.95块，就25块钱，那这个呢，相当于一半的价钱吧，50% off。那它相对而言，这个产品我预估一下，它应该有个2-3美金的一个利润啊。TA 啊 ，TA 是一个反向选品工具哈，就是反向选品的一个工具，叫战术套利啊。这个给大家讲过哈，以前给大家讲过这个战术套利，课程里面也有哈，大家怎么样用 TA 去反搜哈，大家可以再巩固一下，再学习一下哈。就是你有 ASIN 去反向搜索，那基本上呢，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主要分享了4个内容。这4个内容啊，包括了第一，我进入到购物网站，深入去研究这个品类啊，找它的关键词，通过这个找到它的根部哈，就一步一步的找到子类目的根部，然后搜索根部的品牌有哪些，进行总结。同时呢，他们也会像这个购物网站上谷歌上哈，也会出现一些产品，其实是亚马逊上是有利润的。那第2个呢，就是男士的产品啊，男士的化妆品。那我们举了例子是这个胡须跟胡须相关的胡须膏和胡须油啊。那大家的话可以把它们来作为一个方向。那同时呢，你比如说剃须刀，这也是一个关键词，对吧？只要你找到这个关键词，你就往下进行深入的研究就行了。男士的空间是非常大的哈。那么第3个讲的内容啊，就是我们讲的这个，你通过博主的方式，在谷歌里面搜一个关键词，
会有很多博主的文章，通过这些博主的文章，你去看到很多的品牌和推荐啊。那第四个呢，就是第四个内容讲的就是如何通过亚马逊反搜产品啊。我在亚马逊首页搜一个品牌，会出现这个品牌很多产品，然后我再把这个产品的标题复制了，去谷歌里面搜索哈，就会出现很多的产品出来啊。基本上就是这样啊。那么刚才讲的哈，关键词，那这是子品类的关键词，这都是工具类的哈，工具类的关键词，大家可以点着来看啊，会有很多哈。再往下哈，你比如说这洗脸仪，对吧？这属于洗脸仪。那这呢，指甲刀啊，指甲刀。然后这个呢是卷发和吹发，它有吹风机和吹风的梳子哈。那这是头发的，这是指甲的哈。那这些都是一些关键词了，你都可以用刚才我们说的那种方式反向的去搜索啊。那基本上今天分享的关于美妆护理和配件的内容就这么多了哈。那我们其实讲的已经很细了啊，你方法已经4种方法都已经讲的很细了，那大家可以再深入的去研究哈，深入的去研究关键词哈，找关键词，我个人觉得不用那么复杂哈，你就关键词你就去那个哪儿找就行哈，你就去亚马逊找就行哈。你比如说你在亚马逊怎么看哈？比如说我进到亚马逊，我亚马逊这个 beauty care， 那一定这就是一个大类目，对吧？这是大的这个类目。那大家看这里哈，这里面呢本身就就是子类目了，对吧？这里就是已经是子类目了。你比如说男士，你看这里面有个男士叫 men's grooming 啊，men's grooming， 那这就是一个子类目，你就把 men's grooming 就可以，可以作为一个主要的关键词去找了，对吧？你比如说刚才我们说的，personal care 啊，personal care 这里面又分为，比如说这个啊，洗澡的啊，bath， 那这就是跟 bath 相关的了。你把 bath 就可以作为一个关键词。那下面你看到一个产品的时候，哎，我知道这个刷子哈，这种其实这种刷子是很不错的哈，刷子还有梳子都是很不错的，很不错的产品哈。这就是一个关键词了。那比如说这个 hair care， 这个哈 hair care，hair care 呢，我这儿网速比较慢哈，它又会有很多啊，你比如说口腔类的，它是不是都是在 All Beauty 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子类目？直男完全不懂啊，不懂无所谓哈。你看，我们在这个大的亚马逊上大的类目里面去找的时候，我们刚才是找的是口腔护理，对吧？口腔护理下面你看就又出现了这么多子类目啊，牙膏、牙刷，对吧？冲牙器啊，这是什么？牙签、牙线类的吗？啊，还有那种牙套啊，清洁，这舌头清洁的啊，还有专门儿童用的。你再点开一些细节的，它可能还会有。你看点它都有3个子类目，对吧？你点一个，它就又有3个子类目。哎，不好意思啊，你看这又有三个子类目，这3个就是关键词了啊。你怎么去弄关键词呢？你比如这个啊，这又是关键词了，这就是3个关键词。你点开一个，你就进入到这个专门的清理牙的，这就是关键词。现在知道怎么去找关键词了啊？
这是那个什么的哈，成人用品啊，我们就不播了，成人用品。好，那beauty 啊，beauty 里面我们看到 beauty 里面这些都是关键词啊，你看镜子啊，皮肤的工具，这些关键词大家都可以自己再慢慢的一点一点的给总结下来哈，把这些关键词给总结下来，你就可以按照我们上面讲的4种方式，一点一点的去搜索哈，一点一点去搜索了。好，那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儿吧。啊，你比如说脸部的，你看脸部的都有，专门脸刷，还有这种磨皮的啊，去粉刺的勾，去黑头的，那这些工具都是可以考虑的啊，都是可以考虑的。你就可以找这些工具的这个叫什么啊品牌，然后总结下来，然后反向的去搜索。好，今天我们这个就分享到。